消息给你听啊。我妈妈是有，就是说吃的东西啊，长期啊，她会讲长期她会咳嗽啊，吃了东西啊，吃了冰或者什么东西，那个痰啊连在喉咙那边啊，她会咳很久了，咳1个小时这样多。但是这几天啊，这四天啊，以前一跑4天后她没有了哦，这个是她少年到现在她讲。少年到现在他都不会看很多医生啊，咳嗽啊，什么都吃过都不会有，现在没有了哦。他就跟我讲，很奇怪有没有了的。昨天他跟我讲没有了的，问他吃了怎样，他没有了哦，很奇怪。我讲没有了就好了啊，你要他回来呀、很是说没有奇怪，我都奇怪哦，没有咳嗽了哦，几十年到现在哦。其实我是要给我妈妈吃那个眼睛的，给她眼睛越来越蒙，想知道给她医好那个喉咙的痰，那个没有几十年的病，哎呦，这个好油。他很奇怪，他吃了啊，他5分钟后会痰好像打那个 gas 出来一样哦，然后他就那个痰没有了啊，30-40年那个痰啊，给他化解了，医好了哦。然后你讲那个是香精，那个不是喷的咩？他不舍得用呢，所以他想脚痛啊、挤酸，他讲你叫他的放一点涂一下，如果拉到很紧，每一天都在涂啊，他不舍得用啊，1-2滴罢了。